今天刚刚出去外边了一趟，超级无敌冷，气温骤降，变成零下10几度，至少10几度，而且还有风吹着。哦，今天我们可能就不去那个车上去了吧，太冷了，而且带着刮着风。那我们今天要做什么？好闲啊！写作业时间暂停一下，因为要吃饭了。我们等一下吃完饭午休完之后，把这些拿到车上去，顺便还要去车上备份点东西。虽然今天外面特别的冷，早上我已经出去过了，我要把米洛的窝也放进去。吃炸酱面，自己炸的酱。米洛的幸福时光。噔噔噔噔。哎呀，你说你这么胖，每天在你吃上罐头是不是不太好呀？容易更胖，知道吗？胖了之后就会没人要。来吃吧，米洛的快乐生活。然后吃的肉嘟嘟的，要减肥了。吃完饭之后开始日常养猪模式，要换到一个说话语速比较均匀的频道，比较适合睡眠的。好，养猪模式开启。几点？12点半。我们睡到2点钟，今天可以睡1个半小时。午休时间结束，现在是12点12，不是14点12，下午2点。我穿着衣服，哎，我口罩哪里去了？不见了，摘到门口了。对。然后我们又收拾了一车和钓鱼相关的东西，还那个音箱被我拿回来了，这次就不带它了，这次我们带另外一个，过2天大家就能看到。哎呀，现在不把它往车上带，现在在车上的都是必须的东西。今天外面好冷啊，我取个包裹。应该是个记忆卡，因为我之前的记忆卡坏掉了，要换了一个新的记忆卡。好了，我今天冻耳朵竟然，估计车上也暖不了。然后我们上车去，先把产暖打开。戴这口罩真的话都说不出来。把门打开，亮一下。我们主要放渔具，放在这个扶手箱中间。哎，怎么拉不开呢？哦，对，我给这儿搞了个夹子，忘记了。要不中间那个缝隙总是容易开。好，我们把渔具箱先放上来。我这 iPad 我要修一下，屏幕坏了。忘记放在这上，应该是怎么放？应该是这样放。这个箱子刚刚好放在扶手箱这个位置，不大不小，刚刚好。我上面还经常垫一个这个垫子给米洛，它可以来回跳。这是它的安全带，可以了，晒一晒。我拿 iPad 过来修一下，顺便测量一下距离。狗啊，这些钓鱼的东西。上次走的时候没拿这个医药箱，让我出去生病很难受，这次带着。
不管生不生病，医药箱总得带着。电脑和这个，好了，把它放在车旁边就好了。我这铺了一块纸板，这2天拖鞋用，刚刚好。好，把米露的小窝塞进去。原来是刚刚好的，现在需要挤一下，真是的，因为我们换了暖风机。这个米露的小窝呢，只有这么一点点，它能进窗，进去里边能躺着。之前没加这一块是刚刚好，现在加了就稍微有点小，不过还可以。车里边目前只有5度，咱把柴暖打开，让它吹一下，看这个温度几度，4度9，差不多就这个温度。外边可是不止5度啊，这个车保温还是可以，车里边还是挺暖的。把冰箱里边收拾了一下，这饮料我要空出一层来，到时候放食物，把这层空出来，那下边2层也是食物，饮料占2层就行。可以，这咯吱咯吱的，我还得再给它上点油。冰块。今天我们把冰箱里的东西全部拿回去，把这个冰箱断掉电，然后让它自动解冻。下边没有怕解冻的。然后我们要干什么呢？这个一旦解了冻之后它会流水，所以我们要先把这个纸先给它铺好，不要让它的水流出来。不然的话它会流一地。尽量多铺垫，因为你看它上面结的那些霜一旦化掉，全是水，而且这个水是血水。还总比洗地毯强。刚铺的地毯，我们就要把车上电断掉，电闸断掉。好，这样的话我们就把冰箱也关掉。冰箱关掉，这个车就相当的省电了。剩下把12伏的电也断掉，这样暂时可能不会回到车上来。这段时间天气冷了，先让它自己冲，又找出一瓶酒来劲儿。12伏的电，断掉。这样的话，我们车还在120瓦的速度在充电，很好。又到了我们下午茶时间。今天降温了，外边
特别的冷。我还是在屋子里边暖暖的待着，喝喝茶什么的。哦，不对，是咖啡。哦，没放糖，好苦。